牙齿是要陪伴你一生的东西，你是不是也在看了牙医之后才知道保健牙齿呢？然而，看牙医超可怕，又超花钱。因为洁牙工具很难用啊，因为用牙线容易沾手又很丑啊。正因如此，细手感牙线笔解决你的所有问题。细手感牙线笔，牙线与牙线棒的完美结合，卷线、洁牙、洁线一气呵成，简易使用。从门牙到臼齿，每颗牙齿都能独立清洁，用完即切，用过的线段不会重复，替换上也十分的方便。一个替换可以使用1至3个月，相当于96根牙线棒。流线质感外形，让你随时随地方便携带。便利的使用方式，让你不管在用完餐、盥洗后、办公室、出差旅行，都能简单效率地完成日常清洁，彻底洁牙。Morph 细手感牙线笔是你洁牙的好伙伴。